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张胜。然后现在大家看到说，我一个人这个连续搬2个这个行李啊，超级强，一口气这个直接冲到这个楼下，因为我们就要这个准备即将这个出国，然后到达这个日本这样子。那现在大家所看到的是我们这个出国到日本这个最好的一个这个视角这样子。那也是告诉各位观众朋友们，就是我们呢都是真正的这个阳明界救世主之团哦。那我们的也是在这个真正不断这个精进实践，然后这个走了正道，然后执行这个拯救人类的一个大计划。现在大家看到说我们这个超级巨大这个游轮呢，我们一起到这个基隆港的一个地方哦。大家可以看到说我们这边的海港的这个超级这个金龙哦，然后搭配我们后面的这个超级巨无霸游轮呢，然后我们即将到达这个即将搭乘这个游轮的这个超级海关港口大楼。各位观众朋友们，现在大家看到说我们是终于搭到这个船上，大家看到说我们在这个超级这个海景这个阳台套房这样子。那由此也能够证明说呢，我们阳明界都真正在这个实际行动，然后这个出去啊，出国这个拯救人类。所以还请各位观众朋友们赶紧帮我们这个订阅、按赞、加分享。然后现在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房间的里面这个样子。大家也看到说我们这个床上有很多这个线啊，这个拍摄设备这样子，然后还有这个船哦，下载去。